တယ်နော်ဒါကကြွေထည်ပဲမဟုတ်ပဲနဲ့သမိုင်းလည်းဖြစ်တယ်老板你好这个多少钱这个是清代的一个陶瓷这个58000这个壶呢这个雍正时期的一个粉彩这个是12000飞机的这些是古陶瓷的碎片来做的小首饰价格呢在500到600之间哇这个没有具体的为了啥我弄几斤的哇真不错哎哎你们这个店是主要是干什么的呢主要是修复中国的古代陶瓷这一件陶瓷来自于宋代的天哪将近1000年对如果按价值来说的话它的历史价值会高于普通的青花瓷哇哦卖得呢哎老苗啊具体那位那啥对我们对付不啊大家说今天吧您看哎老苗啊啊带你帮俺呀教习的东队呢啊那位那啥对我老几面呢然后首先您把它定位把它放进去然后您能摸到这个银的外围的圈要高于它的这个瓷面、对吧对所以接下来我们的这个工序就是用这个钳子啊、把它抠在上面对但是不要这样去夹它而是用这个钳子的外边去擀压口要熟练掌握的话需要2年以上的时间才可以靠外边因为外围您刚才在镶嵌的时候有划痕了吗它是彩针的转速快地具体的啊色孔呀塑胶具体吧啊怎么爱呀老皮的啊你那把地具体呢来塑皮啊路面呢